礼拜上了什么？我们做了一些题目。讲了两个礼拜在上什么？相反，相反，我是刚刚吗？对啊。啊？只把头发而已。上数学没有回答问题，我们到底上了什么？上了相同相减，还是没有讲到重点。我们到底学到了什么？学到了同样的东西，相同的东西不要看，不相同的东西可以相减相加。我们在讲两种未知数的方程式，对不对？我们一直在谈两个未知数的关系式，不是吗？两个未知数，对不对？然后来加一加，减一减，然后看看它答案等于多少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我们就来找一下。我们现在找一下它的答案是什么，对不对？可以吗？两个未知数的关系是，两个未知数的关系是会有多少答案呢？无限多还是两组？不知道的时候是无限多，知道的时候是。你的两组是什么意思呢？是一个 x 一个 y 吧？对、啊。那样叫做一组答案，因为，比如说2x 加 3y 等于12，那它的 x 跟 y 可以有什么答案呢？可以有什么答案？四。四跟零。哦，零跟四，到底是四零还是零四呢？到底是这一组还是这一组，还是两组都可以呢？下面那组不可以。下面那一组为什么不可以呢？四得八而已。为什么不可以呢？因为把那个四带入。因为你把它带进去的时候，你要进行什么运算呢？所以你要把这个地方带多少呢？带四，然后这个地方带多少？然后带进去，所以你要把它乘以，然后这个带进去要把它乘以，所以这个话算出来会等于多少？零。这个算出来等于多少？八。结果我加一加等于多少？八。有等于它吗？没有。代表你刚刚找的这一组答案是不是它的解？不是。不是，对不对？可以吗？所以。四零这，因为你要一起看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是两个看成是一组，可以哦。那如果倒过来呢？倒过来会不会对呢？这个变成是零，这个变成是四，那这个就三四多少？三四十二，这个二乘以零呢？零。哎，所以这一组算出来就刚好等于十二。所以你找的这一组答案就是这一个方程式的答案，对不对？可以吗？目前可以哦，懂哦。好，所以这组是错的。然后呢，不知道你们还没有印象，因为我们班都忘光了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对它做一个运算。我对它加三，这边会得到多少？三。这边会得到三。然后呢？哎。那请问一下，我这边应该要进行什么运算呢？减二。所以这边会等于多少？二。为什么一个加三，一个减二？因为这样才会。因为这样才会怎样？啊？在这里减二会发挥什么功能呢？你刚刚你有没有发现，你刚刚那个数字带进去的时候，你要把它怎样 ？y 带进去要怎样？那你要乘以二。y 带进去要怎样？还是怎么讲 ？y 带进去要怎样？你这组答案对不对？哎，这组答案对不对？你是不是要把它带进去？所以 y 的数字带进去的时候，你要把它乘以多少 ？x 的数字你带进去，你要把它乘以多少？哎，抵消在哪里呢？这个是负二，这两个是不是差二？回去的时候呢，会被三倍，三倍之后得到多少？负二。到底是负二还是负六呢？
负六。然后呢，这个回去的时候呢，要乘以多少？二。因为你带回去嘛，可以吗？所以会变什么呢？哎，你有看到抵消了吗？有。所以这组答案会不会对？会啦哈，我们确定一下，他真的会吗？你相信他会吗？相信。相信的请举手。放下。真的吗？真的相信吗？他真的对吗？我就这边加三，然后这边就减二，然后三呢，这组答案就一定对了吗？刚刚告诉我对嘛，对不对？因为这边的变化三回去就变化六，这边的变化二回去就变化六，然后这个的变化跟这个变化刚好抵消，对不对？所以这组答案如果对，这组答案应该也会对。我们来检查一下，它是不是真的对呢？所以这个空格跟这个空格现在要改多少？改三。这个空格改多少？改三。这里改三，这里空格改多少？二。这里改二。我们要检查这组答案到底对不对？对了哈，我们来算一下哦，二三得六，三二得六，六加六有没有是它？有。哎，对耶。那请问一下，我能不能再找出下一组答案呢？下一组答案会找多少呢？六跟多少呢？六跟零会不会对呢？会。你相信它会对的举手，你真的相信了才举手。好，放下。那个燕文一直在抓头，他抓脖子不是抓头。那抓脖子，对对对对对，嘿，谢谢你修正我的说法。他抓脖子，好。你往这边是不是又是加三？所以回去是不是又是加六？因为会两倍，可以吗？因为你带回去嘛，对不对？你这边的 x 带回去一定是倍两倍，对不对？可以哦。然后你这边呢？这边下来还是怎样？你还是减二，所以你回去的时候还是乘以三，对不对？因为它要乘以三，所以它还是会变负六，所以减六加六还是会，可以吗？我们来确定一下，它真的对吗？一定是对的吗？对，来算一下哦。这个空格填多少？六。这个空格填六，这个空格填多少？零。我们来检查一下，二六。十二。我们来检查一下，三乘以零。零。喂，加起来。对耶，再来，真的吗？下一个答案是多少？九。九跟多少？负。九跟负会对吗？会啊。会吗？会啊。会吗？均点会不会？真的哦。有。我们来算一下，真的会吗？会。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空格要带多少？九。这个空格要带九，这个空格带多少？二。负二会对吗？有一个正的，一个负的，会对吗？对。来检查一下哦。二九多少？二九十八呢？十八负六。这里多少？负六。哦，原来负六会把它抵消掉，还是多少？十二负跟负。这样 OK 吗？所以不管你怎么写，它都会。对。只要你把握什么原则？规律。规律什么的规律？那你要减。这里加三，这边就要减二。这样知道我在讲什么吗？所以这个关系是有多少答案呢？无限多，解，对不对？好，无限多组解，所以我可以这样一直写下去，对不对？对，我可以这样一直写下去，一直一直一直写下去，可以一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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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写下去。好，请问一下，哎，这一个，三，给我一组答案，零四，零四。刚刚零四，刚刚零四会对，所以这里零四也会对，是这样吗？错答案了，三零，三零，三零，啊，三零零二，三零零二，零二，啊，零二三零都可以。那你们想要先写哪一组？三零零二，三零，三零，这组对不对呢？真的对吗？对，真的，骗人。骗人，对啊，他说骗人怎么办呢？那就他错啊。到底对不对呢？对的啦。这个要带多少呢？三。这个要带多少？零。所以我要把它这个乘以二，这个乘以三，加加看，这个是多少？六。这个是多少？零。加起来呢？六。对耶。太棒啦！好，接下来下一个答案。加。下一个答案，加三，减三加二，减三加二，也可以。你要，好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
刚刚他的讲法是，他的讲法是加三，那他就会这边是六，然后他这边就要减二，对不对？所以这边就会变，所以他的答案就是这一组，对不对？可以吗？然后他刚刚的讲法不一样，他刚刚的讲法是，他刚刚的讲法是，我就写在这里了哈，应该是好。他的讲法是把它怎样？减三，减三。如果是减三的话，这边会变。然后这边就要，对，要加二，所以就会变多少呢？二。这组答案对不对呢？对啊。对吧？你们刚刚不是有检查到吗？了解意思哦。懂哦。真的哦。理解哦。好，谢谢。好。OK。所以呢，我只要按照这样的规则一直下去，我就可以写很多答案，对不对？可以了哈，好，我都帮你们把答案写出来了。来，请看第一小题，来，班级说话姓名写好，班级说话姓名先写好，写好了，好乖哦。好，然后呢，接下来我们的那些表格，来，第一小题的表格 ，x 的变化量是多少？告诉我。加三，那你有没有看到它的数字也真的在加三哦？对不对？它是不是从零二三零有看到吗？有。看得懂吗？看得懂。真的吗？第一小题看得懂就你厉害啦，因为我昨天花了一节课才让我们班看懂呢，所以我对你们这次的考试很有期待哦。来，你有看到吗？它这个的变化是多少？加三。然后你看到上面的变化是什么？有看到吗？刚刚就是这个的表格，把它转向而已，转几度？转九十度。高啊！转到底是几度？我到底转了几度？九十度啦！我到底转了？等一下，本来是这样，对不对？我现在是这样，对不对？请问一下，我转了几度？哈？一条钢而已。来，这样对不对？就转成这样，对不对？请问我转了几度？90度。你哪个搞公爸爸不会吹哦？就给你那个。哪个？吊杆。好。把你存落。好，来，请你把它画上去，加三减二，画上去。我们之前是教你用，其实这个，我觉得这个方法很好，这个方法去找答案蛮容易的，而且容易懂。你就刚好写在那个的下面，对不对？因为有时候我们为了要方便起见，我们会这样子写了哈。今天被骂了哈，全校都知道。很大声的，不好意思，超大声的，他是走自习又明显。你有被骂吗？感觉上你心情不太好。他在晃神了，你知道谁啊？哦，只是晃神是不是？啊，神没有因为早上被骂心情不好到现在吧？会吗？还好。应该不会了哈，小孩子应该是骂一骂就没事了，但是骂一骂要改进了，不要下次又再被骂。因为又讲了好几次了，被讲了好几次。我们好是被拖累而已。拖累哈，好，拖累，我帮你拖一拖。拖累这句话，你要说好累好累。好累好累，对，把你拿来拖一拖这样。好，然后你有没有看到呢？来，你看一下啊，哎。好，要跟他写一样的，不然这样好。这个是从零二开始，对不对？零二，然后这边就加三，然后这边就减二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你有没有看到这个从零到三这个地方的变化不是三吗？对不对？然后这个的变化是这样嘛，对不对？然后你那个第一小题不是有帮你写的一些答案的嘛，对不对？你有检查到吗？好，我往后都是这样算的，所以我可以一路写下去哦，可以哦。反正我就是可以这样一路写下去，出去写几个代表性的，这样可以哦。好，再来哦。第二小题在说什么事情呢？你有看到吗？第二小题在说什么？变化量缩小了，讲得真好，我觉得你们真是厉害呢。那个，他这边是零二，来零二的旁边他写什么？一点三三啊，一点三三。然后下面呢？一。
哎、欸，所以它这个的变化量是多少？加一。这变化量是加一，这个的变化量呢？来考考你哦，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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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，所以这个的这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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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等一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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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慢慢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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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三零，中间是不是还有数字？所以我们把它补一下，这样，所以我一二，本来是加三的变化，对不对？现在缩小了，变成一的变化。那本来是减二的变化，现在就跟着缩小了。缩小了。请问一下，它的变化会变多少？不知道。从三变一。1.50哦。从三变一，所以它是缩小。缩小，你要怎么缩小呢？除以三，不是吗？所以是乘以三分之一，对不对？乘以三分之一，把它缩小了。所以这个也把它乘以三分之一，所以这个就负二缩小了，懂吗？所以它的变化量，它的变化量有这么多，它的变化量有这么多，所以这个的变化量是减，这个是减三分之二，写上去，它的变化量有这么多，所以变化量被缩小了，所以你从第一题到第二题就这样画个箭头，缩小了三分之一倍的缩小。缩小了，变化量缩小了，看到吗？哎哎，所以，所以这个地方空格这个数字你会算吗？告诉我怎么算就好，这个空格怎么算？怎么算就好，不用告诉我答案。二除以三乘以二。怎么算就好？这个怎么算？啊、哦，是吧？变化这么多，对不对？所以减三分之二，了解吗？好，接下来那请问一下，二减三分之二是多少？一又三分之一，一又三分之一就是三分之四。三分之四，哎，你相信这组答案会对吗？相信你相信这组答案会对吗？我会再请举手。你相信的请举手。没有。相信的人变少了，放下。然后手放下，手放下。你看了哈、哦，来注意听哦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注意听，没有，慢慢来，慢慢来就好，慢慢来就好。看到分数就吓到，来注意看哦。从这里到这边变化三，你这边变化二，那么这组答案就对，对不对？你相信嘛，对不对？那我把它一起缩小之后，我这边变化一，那我这边就缩小三分之一倍的变化，不是吗？所以这一组答案到底会不会对呢？我算给你看，你注意看哦，注意看。对，这一个一的变化回去不就变加二吗？看黑板，看黑板，看黑板，看黑板。然后这边的变化量不是这样吗？对，回去的时候不是要三倍吗？所以三分之二它是除以三，那、啊、你再把它乘以三，不就回去负二吗？没错。哎、欸，这个跟这个不就又抵消了吗？对啊，看到吗？效用跟刚刚一不一样？一样。刚刚这样会抵消，因为刚刚是三倍，对不对？因为刚刚是你三倍的变化，所以它是六，现在只剩下缩小，剩下一倍，对不对？一倍的变化而已，所以现在只剩下二，但是二跟负二还是会消掉，所以本来是这个是加三缩小回去，这个是减二缩小回去，这一个的答案仍然会是对的。你现在有比较相信的吗？相信的请举手。有比较多了，放下我算给你看。没关系，慢慢来，我算给你看。我们来看一下哦，对吗？对啊，他对吗？来，我们看一下。对，开始我也开始怀疑了呢，怎么办呢？来 ，x 是多少？来 ，x 是多少？等于一啊。x 一嘛，哈。y 呢 ？y 是多少？三分之四啊。y 现在多少？三分之四。y 现在是三分之四。那我带回去的时候呢，这个要乘以多少？
这个要乘以三啊，它不就是除以三又乘以三吗？所以是不是还原变式？可以吗？除以三又乘以三，所以还原了，可以哈。然后这边是怎么样？要乘以多少？乘以二，来加一下，所以这里是二，这里多少？没错，没错，太棒 ，nice。懂我的意思吗？懂。所以，我好奇，本来变化三，现在只剩下变化一，我就缩小三分之一回去。那他回头之后的变化跟他仍然会抵消，所以这一组答案仍然会对，所以我就用这样子的答案继续算下去，还是可以算一堆，对不对？在了解在讲什么，所以我也都帮你算好了。来，请你告诉我，有点模糊哎，请你告诉我第二组答案，0.672，0.672。哦，那请你告诉我30跟-18的隔壁那一组答案，57跟-29。啊，你眼睛好吗？很好啊，真的哈、哦，都看得清楚哈、哦。可是我已经看得很吃力了。因为你老花眼，跟戴眼没有，跟戴眼镜没有关系。哎，因为我老花眼。没有，老花眼，你不我硬我。很是不硬的吼，好，来，你看哦，来注意听哦，来第一小题。看得到哎。等一下，没关系。第一小题的变化量是比较大，所以呢，我从02画到30-18，每个数字你都看得很清楚，对不对？当我的变化量变小的时候，格子很自然而然就要变小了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啊，格子变小了，它数字就要缩小，对不对？所以那时候我在写的时候，我就真的要把字体缩小哦，不然塞不进去，我字体就要把它缩小，不然就塞不进去格子，这样了解吗？可是因为我要让你对照啊，代表我更密了啊，这样了解吗？因为我现在一样是从 x 从零到三十，对不对？然后第二小题也是从零到三十，一样的从零到三十，只不过上面的变化是三，下面的变化是一。那我让你看到数字本来看得很清楚，现在还是看得清楚，但是看得比较吃力。对你们年轻人来讲，你们还是可以看得清楚，对不对？每个数字都看得清楚了哈，可是我就很辛苦。没有印到。然后呢，第三小题做了什么事情？你告诉我。做了数字变小，变化量又变小了。变化量又再度变小，请你告诉我，它这时候的变化量变成多少？来，本来是02，对不对？请问它的变化量 ，x 的变化量多少？它的变化量变0.5，又再度的降级啊，再度的缩小，对不对？再度的缩小，本来是加一的变化，现在只剩下一半，所以现在是1/2倍的缩小。这运出来吗？没有啊，运不出来了。所以呢，这个位置是填多少呢？0.5，它是填0.5。这个位置它是填多少呢？1.07。真的有？它是空白的，减三分之一。1.01。哈哈哈哈哈！多少个 days？ 等一下哦。变化量是多少呢？来。1.07。1.07变化量是多少呢？我是先到1.07才到1.03。来，我跟你讲，我为什么会写小数啊？因为它分数不让我写，分数不是啊，分数我不好写。等一下慢慢来哟、哦。x y 本来呢，02本来是直接接到1/3。现在我里面又再多塞了一个数字进去，就是本来的变化量是一，现在的变化量变成0.5，所以这个会写0.5，所以本来的变化量这里是多少？还记得吗？3/-2，现在变化只剩一半，变化只剩一半，所以这个的变化量是多少？只剩三分之一。两个三分之一嘛，对不对？两个，来注意听，很重要，来一定要注意听我讲哈。两个三分之一，接下来变化量只剩一半，所以它就只剩下三分之一，所以它刚刚很厉害。
他直接跟我讲减三分之一高手。谁啊？我是看这个的哎、欸。哦、oh, ，好。所以呢，来告诉我这个空格怎么算？这个空格怎么算？二减三分之一。哎，很聪明，讲二减三分之一讲得非常好。然后我们再把答案算出来，等于一又三分之二，一又三分之二，再把它算一下，等于三分之。你相信这一组答案会对的，请举手。放下，我们来算一下。哎，你们好像越来越相信了哈。我们来看一下，等一下，我们来看一下，零点五的变化，回去之后两倍之后就变多少？零点五的两倍就变一的变化，对不对？然后这个的变化是什么呢？这个的变化是减三分之一，对不对？那减三分之一的变化回去你是乘以三，哎，所以就剩下负一，哎，真的抵消了，哈哈，有看到吗？它真的抵消了，来，我们再看一下哦。我们来试着真的来算一下，真的来算一下，真的来算一下，这个要带多少呢？这个要带零点五，这个要带多少呢？这个要带三分之五，然后这个是要把它乘以三，所以除以三再乘以三就消掉了，对不对？然后这个前面要乘以二。零点五，对不对？一半再两倍就回复原状，对不对？好，好，所以一加，好等于六，真的等于六，你看到吗？所以我也可以按照这样的变化量，所以你写上去啊，这个是加零点五，上面是减三分之一，以此类推，来写上去，画上去，画上去啊，一定要画哦，哈，画一个代表性就好，画一个代表性就好。你想要继续往下画也可以，但是画一个代表性就好。其实我那个变化量就都我写在上面给你看了，对不对？不要用荧光笔，换笔，换笔，谢谢。好，这个对荧光笔，哎，荧光笔对你自己对老师都不好。好，老师好话没有，其实最常看的是你们自己，所以对你最不好。荧光笔就荧光荧光嘛，就闪闪发光嘛，闪闪发光，你一直看着闪闪发光的东西，你眼睛会很刺眼，不是吗？我跟你讲，如果你想要伤害你的眼睛，很简单，你就是对太阳，也那个天，那个。哦，啊，对，所以我们不会去伤害自己的眼睛了哈。所以你们发现，你们有时候如果对着眼对着太阳看，你得。在放下来的时候，你眼睛黑面不就有黑点吗？其实那个是有点伤害到了，嗯，但是我们身体还有复原的能力，所以不要去直视太阳，不要去直视太阳。老师，黑点黑不是那个，不是一块块的颜色吗？黑不是瞳孔放大缩小块啊，所以你跌没有暗处啊，黑有个僵硬。有道理，嗯，那可能是我讲错了。嗯，好，瞳孔放大缩小，好，所以眼睛没有被伤害到。可是我担心，可能还是有可能，还是有可能。对，就都不要。因为你有时候会好几个黑点，不是吗？哎，会好几个黑点，而且不会马上好嘛，要大概几秒钟之后才会好。或者一块块的色块，而且对，好，所以你会看到我们的变化量越来越小的时候，我的数字，其实你在这里的时候，你几乎看不清楚了，不是吗？没上去啊，我有印，我都有印上去，可是你就看不清楚了，对不对？变化量再小下去呢？更小了吧？那个、应该是全白的。哈哈哈哈哈！请问一下，就只剩下什么？全白色啊，还是有剩下东西？格，只剩下格子，对，只剩下格子，只剩下格子。来，坐好，来，注意听了，很重要，很重要。我们如果再继续下去的话，再继续缩小下去。我的意思是说，哈，就是我再继续缩小，就是这两个之间还是有答案，对不对？再继续缩小去，在你们两个中间还是有答案。很注意听呢，注意听很重要哦。本来是变化量三，对不对？变化量三，我可以写出无穷无尽的答案，对不对？变化量是一，就是再往里面再缩小一点，里面还是有答案，对不对？
然后再变化量 0.5， 里面还是有答案，这里面还是有答案，这个也是无穷无尽，对不对？然后我可以继续这样一直写下去，一直写下去。可是我想把答案全部写出来，可是我想把答案全部写出来的时候，我会发现遇到困难了，我根本看不到答案，我最后只会看到那个表格，对不对？只会看到这个而已嘛，这个数字我根本会看不清楚了嘛。至于这个，你会让你看清楚，是我特意把这个数字特意弄大，其他的我就不弄大了。这样，我让你看到，我一开始还是它，最后还是负十八跟三十，我只是让你看到前面跟后面都一样，可是中间，因为你越细的，你越细的，细到后来，你那个数字就算有填，我真的有填哦，就算真的有填，你印出来也会看不清楚，甚至刚刚同学讲的，印出来几乎看不到了，或者只有一点点一。点点的黑点在那里而已，对不对？甚至最后就看不到，所以最后你只会剩下那个表格，对不对？所以怎么办呢？我还是希望呢，对，不要写，就干脆不要写。可是我还是希望可以看得出答案，怎么办呢？给你第一个和最后一个，怎么办呢？就是，我还是希望，可以。还是希望可以知道答案是多少，可是呢，我知道我没办法把数字写上去了，所以呢，对，改成刻度。这上面写的没有？有？没有。好，来，请你们把你们的尺拿出来，直尺。没有带尺的举手。无尺笔图。举高，举高，再举高。回去要带尺，数学课一定要有尺。好，放下。好，来，来借我一下。来，你的尺，你的借我，你比较清楚。来看我这里，来看我这里，你们的尺，来注意看哦，你们的尺，注意听，注意听，注意听，我这里，你的尺上面，你有发现刻度？有没有每一个刻度上面都有写数字吗？有，没有，每一个刻度上面都有写数字吗？每十个刻度才写一个数字。那请问一下，你能不能知道每一个刻度代表的数字是多少？是，知道。对啊，所以我不需要把数字写上去，你也可以知道每个刻度代表什么数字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不用写数字，我用什么来取代数字？我用刻度来取代数字。所以我们因为我也想要知道答案是多少，可是呢再写上去我实在是也填不下了，填上去也没有意义，填上去我也看不清楚，所以我就不要写数字，然后呢把数字改成什么？刻度。所以来，请写第五小题，我使用什么来取代什么？使用刻，等一下，再一次，自己想一下，那两个空格应该填什么？使用刻度来取代数字，因为数字我就算有写也看不清楚了，对不对？数字我就算有写也看不清楚了，在这里就不写数字了，因为数字就算有写也看不清楚了，对不对？所以我用刻度来取代数字，因为我刻度画出来，不需要每个刻度都写数字嘛，只要在重点刻度上面标数字，我的每一个刻度都可以知道它的数字代表多少。这个就是数线的功能。上学期你们有学过数线？一开场要讲到数线了。复数取代小数。No， 负数是代表跟正数相反，小数是小数。好，接下来这一条，来，我们的答案，来注意听哦。刚刚恩涵会讲说两组答案，是因为他知道一组答案里面有两个，对不对？一组答案里面两个，一个是 x， 对不对？一个是 y， 对不对？刚刚的那一把尺，你们的第五小题的那一把尺，我用那一把尺的刻度来代表 x， 可以吗？那 y 怎么办？
那 Y 怎么办？等一下哦。那 Y 怎么办？好，我们用刻度，所以我们用刻度，刻度一定会有起始点，然后一、二、三，所以我只要这样子写。注意看我这里哦，注意看我这里，注意看我这里。好，来，我这个刻度画上去，然后再切，再切，再切，再切。请问一下，这个地方的刻度代表多少？1.5 1 2 3。所以我需要写数字吗？不需要，你只要看到刻度，你就知道这边刻度，因为它在一跟二的正中间，所以你知道这个刻度代表的数字是，所以它根本不用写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可以用刻度来取代数字。农家看我这里哦，请问这个呢？这个是一点多少？1.3，因为它已经量到这里了，对不对？然后再继续往前量，所以是1点多，可以哦。所以这个刻度代表 1.3， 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所以我们可以用刻度来取代数字。可是这一把尺，这一把尺我们用来表达 x， 那 y 怎么办？比如说，我们的答案里面有一组答案叫做叫做多少呢？我们有一组答案，第一小题的格子比较清楚，对不对？有一组答案叫做 x 零 ，y 是二，对不对 ？x 是零，好 ，x 是零，好 ，x 是零，我找到了 ，x 零在这里。那 y 是二怎么表示呢？啊，用不同图案表 ，y 是二哦，线条啊。然后每一个 x， 每一个 x 再怎么密都有 y 的答案，对不对？所以你要想的问题是这样哦，我的那个 y 要怎么表现才可以让我的每一个 x 都能够找到一个 y， 对不对？所以那个 y 我要怎么办呢？我用这个刻度来代表 y， 不，用这个刻度来代表 x， 对不对？我的 x 可以从这个刻度上面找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有一个方法，就是我们 x 是0的时候 ，y 是2，然后它就往上画。用长度，就往上画二这么长，这一条就代表二，这样，用长度来取代数字，用长度来取代数字，直接把长度就是这个地方代表什么意思呢？在 x 是零的时候 ，y 是二，这样，就直接把二的那一条长度画出来，然后。比如说，x 是3的时候，x 是3的时候是多少？你告诉我，来自己去读表格。x 是3的时候 ，y 等于多少？零。x 是3的时候 ，y 等于多少？零。所以它也没有长度，零就没有长度嘛，所以它就点在这里，可以吗？好。然后接下来3、4、5、6，来，请问一下6的时候呢 ，y 等于多少？y 等于负二，那请问一下，我的负二应该要往上面画还是要往下面画？下面画。到底应该往上面还是往下面？下。要往下面，不然的话就跟刚刚没有什么差别了，对不对？刚刚零的时候它是正二，那你现在六的时候是负二，所以它应该要往相反的方向去画长度，所以它就会往下画。画跟它一样的长度来代表，一样是二，只不过因为它是往下，因为它是往下，所以它说它是负二。这样懂我在讲什么吗？所以我们就这样子一条一条的画出来，可以吗？一条一条画，所以我们用来空格里面怎么写？第六小题，用长度来取代什么？用长度来取代数字，写上去。第六小题有两个空格。第六小题，第六小题，所以你看到了那一条一条的长度都是在不同的 x 的情况之下，它有一个 y， 然后它把那个 y 呢，它把那个 y 的数字换成一条长度，这样用长度来取代数字，用长度来取代数字，
所以你就会看到，你图形上面有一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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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，对不对？可以吗？好像有一个困扰，请问一下，13 x 等于13的时候 ，y 那一条有多长？不知道。对，没错，讲不知道是最正确的。你知道它有多长吗？拿尺量，拿尺量是这样，拿尺量是你规定它一公分多长。可是我们现在的这一个数字是代表一公分吗？没有，数字只是代表数字而已，对不对？并没有说它量出来就几公分呢？没有。Y 的答案等于2，不是代表2公分哦，就代表一个数字而已。然后我们把那个数字用一个长度，所以你用尺去量，其实你对一半了。可是因为我的2不一定是2公分呢、啊，所以你用尺去量就，那糟糕，那每一条的长度我都不知道多长呢。虽然当初我都画好了，可是我都不知道它有多长，所以找出他们。所以我们怎么做呢？我要怎么样才可以知道每一条的长度呢？中间再加一条那个。他画了那个一条一条的，一条一条的帮你画好了，对不对？一条一条都帮你画好了，一条一条都帮你画好了。先到这里，先下课。